今天我们来到三位雷公的 camp out， 我们先坐巴士到 campsite。camp out 的工作人员帮我们提行李，这里就是我们的 campsite。campsite 的 manager Mr. Alex 是我们管理 camp out 的 CEO。 Mr. Alex 教我们如何打开 camp。我们选第四和第五个 tents。 tent 里面提供一台冷气机、梳洗用品、两瓶矿泉水。两个人坐一个床。我们拍拍照就要去我的大玩水了。在 Water Park 玩了几个小时后，我们就要去吃晚餐了。晚餐是 Steamboat BBQ Hot Pot， 这是包括在 Camp Up Package 的。我们两个 Tents 就有两 set Hot Pot set。我们 order chicken soup 还有 Tom Yum soup。食物真的超多，要放太多了，等下啊，可以放什么啊？我只负责放一点食物。阿弟妈咪不停地弄食物，幸好工作人员帮我们弄食物。啊，别那海里，他怕我们不会嘛。吃完晚餐后，我们就回 campsite 了。这里是 camp out 的 private pool， 水太冷了也很暗，明天再来进水。冲好凉，我们在 campsite 走走。走了走了，要回 camp 不是回家。上回这边。泡一杯三味醋厂的奶茶。好，现在你们去那里 explore 了，这是你们的。这边是你包场子。玩一下哈嘛。来看一下，拍照一下好吗？要拍照一下吗？玩一下中大、okay. 吃沙包喝奶茶，吃一下肉。第二天一早拍一下 campsite， 当天只有我们一家四口用了两个 tents， 其他的都没人住哦。整个环境很干净凉爽，很舒服。这两个就是我们的 test， 我跟 daddy 一个，妹妹跟妈咪一个。这里有两间冲凉房，两间厕所，两个洗脸盆。我们一起玩 carom。That.
迪、妈咪、野糖糖、黑猫。妹妹起身了，我们刷牙去。嗨，看这边，娜娜看这边。刷牙呀，哎呀，那为什么？这里是吃早餐的地方。雷格瑞拉的租客也会来到这里吃早餐。整个早餐的环境都非常幽静，很舒服。每个角落都很 Instagramable。首先还有 cookies muffin。啊，你帮我看一下。Chef 正煮一个 omelette 给我们吃。这个牛奶超新鲜。就是那他的那两只牛挤出来的，很喜欢在这样的环境吃早餐，超棒的感觉。今天这个整场是我们而已，就是我们包场。我们换另一套衣服准备拍照。我们换了泳衣，又来到 private pool 了。一共有三个 private pool， 这是第一个，深度0.8米。这是第二个，深度也是0.8米。这是第三个，深度0.6米。喷水，喷水，要喷水，来喷这边。早上10点 ，park 一开，我们就到 camp up 后面的 water park 玩水了。Yes. 中午10点之前，我们回到 campsite。吃点东西算是行为。那就去玩。所以你们的房间很靠近那里啊，就是你靠那边啊，就在后面而已。晚点过来吃是吗？又晚了在那边吃，所以应该可以来再来。看到吗？我们太后面就是我的爸了。哇哇，来我们后面。昨天是金球桥的，今天文山文海。是吗？check out 之后，然后 Mr. Alex 让我们，然后我们又在沙威莱格玩到下午5点，不停的玩水到差不多下午5点，我们回到 campsite 冲凉。爸爸熬的披萨让我们冲浴，吃完披萨我们就听心语。车上班一不舍得离开三边来过，
后会有去。